我是帮你弄蛋糕的。Go。我想要妈妈。早安，你可爱吗？爱吃冰淇淋的阿萨是我的名字。更快乐的事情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个笨的阿萨。现在我有一个礼物。两个小家伙在臭美。你们在干嘛？不要往里面喷口水呀！是一个木头的玩具吗？不知道是什么一个包。那个，脸上怎么还有韭菜啊？你自己给大家看看你的韭菜。看到韭菜了吗？没有。香香的韭菜宝宝。马上我给去你妈妈。看，就算这么疯狂也还好。里面感觉怎么样啊？好。宝宝路易，温馨的小角落。现在去干嘛？谁知道？我是帮你弄蛋糕的。买了一些橙子，还有一些山竹。我们到朋友家了，然后我发现所有我的朋友都有这个咖啡，永璞对不对？上次听大家也喝到了。为什么这3年了我想要飞呢？哇，你说的好有哲理呀！因为人们不想要让它飞呀。我喜欢让它飞呢。想要让它有好吃的有好穿的，所以就意味着它得在笼子里待着。然后我就拿不到了吗？但是我怎么打开这个笼子呢？如果是你自己的鸟，你可以做决定，但这是爷爷的鸟，对不对？朋友超级会做各种各样好吃的东西，我是来取经的，给你看。哇塞，这个方包是他做的，太厉害了！这个据说是澳洲的芝士，有2公斤，给我开了的，好大一块哦！阿塞，你不是说你要来做的吗？阿塞本来是要来做蛋糕的，但是他被这么多的冰箱贴给吸引住了。它很可爱哦。爱你。这是土，你等会儿可以用来吃土喽。我还以为是巧克力。阿萨你好灵，你还知道盖一盖。大厨觉得他会成为一个好的面包师吗？我感觉干妈最后这个碗可能都不用洗。放哪去哦？放到冰箱吧。好啦。我们现在坐在街边，好久没有坐在街边喝咖啡了，因为国内好多都是在室内喝的，然后看着对面的电瓶车，风好大呀。然后我的朋友跟我正在等我们的咖啡和抹茶。阿萨呢？没有水果。有水果的。在哪里啊？在那个 coconut 里面。那有没有蔬菜呢？不健康。就是 coconut。阿 Sir 正在和缇娜聊天。绿博园是不是有一个山坡？妈妈看看，这边有一个岛。哦，真的耶！我们现在在的这个桥呢，就叫做3元桥，宝贝，是你最喜欢的桥。是的。阿 Sir 今天很厉害，我们走了很远，都是自己走的。是的。我不需要爸爸了。谁说上奶奶一个？阿 Sir 在帮我们拍照。这个是阿 Sir 刚刚拍的照片，还不错哟。你走这里面啊？比较清淡。这个是椒鱼皮。这个好吃哎。但是阿 Sir 呢，在日料店只能吃山药片，喜欢吃吗？等一下，你在调酒吗？很好吃的，外面脆脆的，里面很嫩，然后还有一点点就是这样的香味儿。这个牛舌特别的嫩，叫盐葱黑牛舌，这是黑水虾的，好吃。妈妈给我一整个。
喂，好。我是卡丁的贝贝姥姥。现在准备去跟他们吃冰淇淋，这里叫 Spoon Gelato。谢谢。我们可以再买一个。我应该想要来一个抹茶吧，就比较经典。但是我抹只茶味，好看的颜色。抹茶味的要不要试试看？我给你买一个真的，它这个是让你尝，如果喜欢的话，给你拿一个球的意思。你尝一下巧克力好吃吗？他现在以为我们给他买的是这么少的一勺，他刚刚难过的要哭了。哪个更好吃？这个。巧克力的对吗？那我给你拿个巧克力的。这个。谢谢谢谢，蛮好吃的耶，我能吃到蜜瓜的感觉耶。阿萨好喜欢吃我这个，其实我这个是抹茶味的。你看我的更好吃。我叫幸福，幸福不是我的名字，爱吃冰淇淋的阿萨是我的名字。阿萨带了什么？生吐司。橙子干妈亲手做的生吐司回家，也有一些 cheesecake。我们到家啦。Do you like your new haircut? Are you cute? 你可爱吗？妈妈已经1个下午没有见到你了，好想你哦。我也好想吃1、2、3、4个快递，拆一下好不好？有我很期待的东西。这个就是医用的冷敷眼罩，买了一点。主要是因为我自己肿眼泡，所以想试试看热敷没有起作用，不知道冷敷会不会好一点。是一个小小的发箍，然后有一点点厚度。发箍应该和这种珍珠元素也比较搭。是我一直想要试的黑巧克力。它这一款呢是100% cocoa， 就是一个做健身的博主，他说这个是他最喜欢吃的，然后性价比也很高。据说这里面有坚果碎，但是我打开的这一块的侧面是没有任何坚果碎的呀。但是它又是很奇怪的苦，就是很顺滑的苦，不能让我一个人苦，让我妈试试看。尝一口看看怎么样，好吃还是不好吃？好吃啊，最后一个是，最后一个就是一个杯子，一看就感觉是我喜欢的样子。用可爱的杯子来喝咖啡。我不是这次回来买了2个狗狗杯吗？就上面有那个西域的那2只小狗狗，所以我让他俩用情侣杯，就是情侣狗狗杯，然后我用这个杯子。早晨，路易在读书。长得好，妈妈车子好，番茄秧子对吗？阿赛去帮我们检查了一下番茄秧子长得怎么样。路易昨天好像是被撞到哪里了，他的脸和眼睛都撞得好痛。车子对吧？我知道了，我先这边弄一下早饭啊。这是蓝壳子的鸭蛋，这个是我最爱的东西，是我们家这边会用芝麻打成碎碎的芝麻粉，然后里面拌糖，巨好吃巨香。柑橘已经很好吃了，然后会用它来蘸汤圆和年糕，好吃。一些水果，小番茄呀什么的。我真的想穿的。你去哪呗？我觉得我该穿哪一个裤子？灰色的吧。中间摆出了个爱心，这是个爱心。锅里开了，锅里开了，锅里开了，可以放汤圆啦。好了，已经煮开了。妈妈，这是。哦，谢谢你，路易。是勺子，谢谢你。我想吃鸡蛋、水果，还有什么？pineapple、生吐司。这个是昨天我的朋友做的，他做的真的特别好。这个生吐司，看一下，切吐司的面包刀，所以就随便用一把刀来切了。生吐司要不要？好的。好的。妈妈，我想要的是3给我，一起吃的呀。妈妈，
这个是番茄，小番茄。是的，我本来喜欢吃这个法餐酱，但我不喜欢吃了。给路易吧。然后重新咬一个，好的，因为我今天没说我想要这个法餐酱。好的，那你给我吧，我拿给路易。或者我放在这儿问爷爷的我话，要不要还是我可以吃的。你可以，你又可以吃啦。你吃多少就是多少了，不用我担心。害怕路易不会吃完的。啊，会的，你给他的话，我可以吃啊。妈妈也喜欢吃花生酱。